NBA 新闻有点多，聚精会神。听我说，这种锦标赛，那步行者也复仇了凯尔特人。那我原本以为那双探花已经天下无敌了，没想到这哈利波特呀，比他们还勇猛。那这场哈利波特，那带病出战，手指盖都干劈了，全场爆砍了26分、10篮板、13个助攻。尤其在最后时刻，一记3+1，那彻底淘汰了凯尔特人。那哈利波特也用实际行动诠释了谁才是东部第一控卫，谁才是步行者新王。他们接下来的对手是尼克斯和雄鹿的胜者。那步行者已经展现出对锦标赛冠军的渴望了。那角色球员看这50万奖金啊，眼珠子都冒绿光了。反观凯尔特人呢，虽然说塔图姆和布朗分别拿下了30加，但是最后时刻没人能得分，而且塔图姆也送出了致命的失误。这塔图姆平时都挺猛，一到关键时刻就懵逼，一到关键时刻就垃圾呀。但是锦标赛呀，对于凯尔特人来说那也没啥大用，他们的最终目标啊还是总冠军。西部这边，那鹈鹕也战胜了国王，那鹈鹕都赶上那国王的克星了，算上这次啊，那赢3杀国王了。英格拉姆也开启了季后赛模式，那各种突破，各种三分啊，全场爆砍30加，而且在关键时刻也能挺身而出。那这场英格拉姆啊，他确实打出了球队老大的风采。那至于胖虎呢，那被包夹的有点低迷啊，全场只出手8次，而且还有4个失误。那主要就是胖虎的进攻手段太单一了，被对手包夹，那他就没招了。那这也说明胖虎啊还有很大的上升空间。反观国王啊，那福克斯25投10中，完全被防住了。那国王呢也太依赖福克斯了，他要打不好啊，那国王必输无疑啊。另外比赛中啊也出现了一个小插曲，瓦兰丘纳斯和莱尔斯也爆发了冲突。先是瓦兰的动作呀，那确实有点大，莱尔斯呢直接挥拳打击瓦兰的后脑勺啊，那这俩人那直接就开喷了。那这种做法啊那非常不对，那以后再出现这种情况，能动手就动手，尽量别吵吵。湖人这边啊也爆出了消息，巴村磊正在与塞琳娜秘密约会。前一段时间磊子还在与健身女网红约会呢，这女朋友说换就换啊。那磊子虽然说长得不帅，那可能是也有点特长吧，但是不管咋样啊，这巴村磊这小日子那过得属实不错呀。